因婆婆在外欠下大额高利贷，这个儿媳进动了胎气，险些流产。可她并没有选择撇清责任，而是拿出了自己所有的积蓄帮婆婆还债。曾经对珍珠百般挑剔的婆婆也终于流下了悔恨的泪水。自己能有这样的儿媳妇是几辈子修来的福气啊！她开始去店里做起最脏最累的洗碗工，每天拎着垃圾忙前忙后，也跟别人一样拿着拖把打扫卫生。想要成长，总要吃点苦头吧。所幸珍珠很快的恢复好了身体，也重新回到了工作岗位上。可这天娜丽从外拍摄回来，却脸色苍白，得知是因为导演临时拍摄爸爸杀人的那场戏。珍珠也将两人支开，关心的询问起娜丽的情况。 언니가 따라가서 옆에 있으려고 했는데 많이 놀랬어? 언니 나 말이야 나 뭔가 중요한 걸 잊어버리고 있는 것 같아 娜丽努力回忆起当时的点点滴滴，可她越想头就越痛，就像是要裂开一般。珍珠将娜丽带回了家，她温柔地安慰着妹妹。娜丽那么小就目睹了那么可怕的事故，如果可以，最好一辈子都不要想起来。可娜丽却说，那个梦好像渐渐清晰了起来，但她觉得十分奇怪，又不知道奇怪在哪里。与此同时的贤熙也接到了那个设计师打来的电话，同事询问起贤熙究竟是发生了些什么。贤熙告诉他，那部漫画就是自己的故事，而漫画的主人公就是自己的哥哥。同事惊叹不已，自己当初看这部漫画可是泪流满面啊！同事立马查询着能够震撼人心的日语单词，他想要做到自己力所能及的事情，帮助贤熙。等到见面时，设计师说自己万分感动，他已经解雇了自己的律师，还问责了他的弟子，但他不想把这件事情扩展到法律层面，因为他的律师就是自己的儿子。でもこれで助かることができるのなら、息子が犯した正しくないことに対した謝罪文です。誰に渡すかは今현석さんの判断でございます。贤熙对设计师表达了谢意，他知道设计师能做这个决定非常不容易。这样一来，俊秀和贤熙也抓到了李律师的尾巴。可看到这个证据的俊秀却显得没有那么开心。贤熙想让俊秀将证据亲手交给会长，这是能够很好扳倒李律师的机会。但俊秀却说，如果我们太高调的话，他一定会更加猖狂的。更何况他现在不仅仅是公司法律部的组长，还是公司的合伙人之一。贤熙恍然大悟，难怪他才如此的嚣张啊！俊秀说，只要我们告诉他我们手里有着这张牌，他就一定不敢轻举妄动的。等贤熙结束后回到家，娜丽已经睡下了。看着满头虚汗的娜丽，贤熙也十分心疼。他知道娜丽也看过那个漫画，便跟珍珠提议带娜丽去精神科医院看看，不然这样反反复复太影响她的正常生活了。但珍珠却表示娜丽正在努力克服障碍，我们再等一等吧。第二天，会长将俊秀叫到了办公室，给了他一份关于设计类书本的名单。会长让俊秀将这些书都好好研读一番，如果遇上不懂的地方就画上记号，自己可以一周帮他辅导一次。可就在这时，李律师进来了，看到俊秀在里面，他有些慌了神。等俊秀离开，他表示晚上金会长的出版纪念会，自己想要陪着一起参加。会长本拒绝了李律师，可李律师却说自己的爸爸和金会长是很好的朋友，爸爸交代自己一定要参加，没有办法，会长只好同意。 사장님, 요즘 왠지 제게 좀 거리를 두시는 것 같은 느낌이 듭니다. 왜 그런 생각이 들까? 나는 변함없이 똑같이 이변을 대하는데 그런 생각이 든다면 그건 이변 마음이 잘못된 거 아닐까? 哈哈哈，人家为啥疏远你？你心里没点数吗？因为俊秀的才能，他也变成了设计组的香饽饽。会议上，金老师拿出了俊秀的设计图，让前辈们帮忙指导。毕竟在设计方面，俊秀还是一个完完全全的新人。但是令大家没想到的是，俊秀的设计图竟然完成得很不错。虽然有几处需要修改的地方，但整体设计都很棒，而且还运用了专业性户外运动的主题。大家都夸赞俊秀是个可塑之才。于是 A 组的组员经常在闲暇之余来到办公室找俊秀帮他指导，不停地拉近自己和俊秀的距离。可 B 组的同事们却不爽了。 구내식당에서 점심 먹는다고 안 그랬어? 네, 먹고 왔는데요. 근데 왜 다들 이 좁아 터진 방에... 점심시간이라 티타임 겸해서 들렀어요. 저 인간들이 너 호득인 거지? 그치 맞지 낙하산? 네? 아니에요. 제 디자인 작업 수정 도와주신다고. 우리가 있는데 그런 걸 왜 지들이 도와? 진짜 별꼴이 반쪽이셔. 안 되겠다. 우리가 너무 느슨했어. 우리 낙하산은 우리가 지켜야지. 어떻게 키운 우리 낙하산인데 지들이 어디다 침을 발라?
哈哈哈，俊秀真不知道该哭还是该笑啊。可很快，李律师就将俊秀叫到了办公室，因为俊秀突然成了独宠。李律师调侃着俊秀是不是感觉一切都进行得太顺利了。俊秀本不想理会。 이경태 아버지는 아들이 단 한 놈한테 살해된 게 아니라고 믿으시던데